改植物。你在给谁的凳子涂胶水呢？还能有谁啊？给我弄掉！你有病吗？这么大一滩水，我这红底鞋碰水就废了。对不起，我赔你一双吧。就你一扫地，我赔得起吗？你干嘛跳骂？你妈！你上个班还带家属，笑死人了。行，我不赔你的，给我妈道歉。喂，乡巴佬，你赔得起吗？大姐，你这鞋底一看就是贴了鞋底的，怕什么沾不沾水啊？拜金女就别在这装富家女行吗？你算你们走运。谢谢你啊，之前的事儿是我不对。没关系，你母亲她……哦，她没事儿，她就是在老家山里面待得无聊了，所以跟我一起来城里。理解。原来她家里这么困难。对，那我们住哪儿啊？怎么了？我们找房子遇到了黑中介，钱都打水漂了，还找不到地方住。正好我有个朋友，他有房子着急要转租，所以房租很便宜。要不真的吗？那太好了，终于不用睡大街了。哎，虽然穷，但他很孝顺。听说你要离职了？对啊，我老爸不想让我们离他太远，但是回趟老家也太麻烦了。也是啊，坐火车是挺辛苦的。火车？大巴车应该更辛苦吧？没有了，我们家只能派出档次最低的那架飞机，我妈是不喜欢。是啊，那一架噪音是最大的，可吵。不是，你不是说你是山里的吗？你家到底是哪儿啊？文献扬山。哎，不说了，我不管他叫我们了。